一声令下，海牛往前走。要下海再客采科去。你如果被那个排气管的声音，它如果音频对到了，如果吓到，牛就会爆冲的。海牛要听人使唤，起码经过一年的训练，不能怕下海，也不能怕高分贝的噪音。现在全台只剩下十二只的海牛，通通都在彰化方院，采科商机全靠他们。七十个岁，冇一个这。 好不好玩？阿妈，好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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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做海牛采科，把观光客逗得合不拢嘴。到了潮间带，不仅有文蛤可捞，还有成串成串的牡蛎可采。但最近县府的这个公告一下来，大家都傻住了。以后啊，可能会坐不到这种采科车，你不觉得很可惜？对啊，有这样子说，所以。 快点过来体验！公文上说，非渔港就不能从事观光行为和活动。换句话说，方院这一带属于湿地，所以不能载客采科。游客和业者听了很反弹。在目前中央法规啊，并没有同意这个泊地啊，可以从事于非主渔业行为之活动啊。尤其是载客采科的业者，他们说他们载了十多年，县府说改就改，没道理。 载客的交通工具有两种，有铁牛车和海牛车。一旦规定上路，铁牛车限制载客数，一台九人缩减为四人；海牛车也限定五人，影响全彰化超过360家业者，成本增加，商机大减。好，他会多支出50%，就50%。那科隆这些业者，他也会多支出50%。 那相对的，这个东西市场一定会萎缩。反对声浪太大，县府才公告一个月就被迫喊卡，但业者就怕死灰复燃，双方还有不巧。记者韩建新、徐一林，彰化采访报道。